我出来咋的？我出来咋的？哎呀，老五，这破烂子能卖不少钱，我看收个大掌柜呀。挣着了，老头子。你姐没回来啊？那他没回来，你打电话问他呀，那腿在他身上。你看我今早上起来，我们收货去了。那上哪去没回来啊？你俩见那他上哪儿？跟我啥关系，爹？那现在里他偷的我钱，他天天祸害我。就那点钱，180的。那兔子鸡拉咬人呢，那是180的事儿吗？是那个事儿吗？这玩意儿你也至于这样啊？你说人带孩子回来这老远，我让他回来的呀。就有我个180。是我让他回来的吗？你赶紧打电话找去。我干啥找他呀，爹呀？我拿钱，你买点菜啊，拿钱行。嘿，买点菜。你现在这么有钱了？因为真不一样了，我爹。200的，买点啥呀？你想买啥买啥吧，正好你大爷就帮我拉铁去了。吃点锅子吧，下雨了。这还下雨了。吃点锅子。完了给你姐打电话，整回来。老头子拿200块钱整点火锅吃。哥，那你得给姐找回来呀，哥呀。我给他找回来干啥呀？我找他回来跟我干仗啊？应该不能了，不是就那样式儿了都。偷摸的，大一点也粗心大意的，谁都别提，不让他回来吃。买点青菜，算账。146块7多145的。回家做饭。走吧，师傅。哎，门给关上。拆完了吗？这下雨就别拆了，赶紧吃锅子，快！大地瓜，烤地瓜那么1块钱能买仨。王红艳不在家，心情真是美美哒。走，哥就把千层母肚切下了就开吃。行，现在开始炒料。好。这料老辣了吗？来，吃锅就得辣，辣菜。哎，那山泉水，咖喱的。我爸让我招呼我姐回来吃，要求别招呼你，你是不是也膈应他？成膈应。你成膈应他了？一天咋呼。完年也不走。那个真不要脸。是的。还偷我钱。那呗。我爸说给我200块钱，让我买点好吃的，让给我姐哄回来，我才不哄他。我爹卖货去了，一会儿回来咱就开吃。王红艳不在家呀，快乐的是咱家。对，咱家是啊，哎。吃好吃的没有王红艳，咱们吃的就老香了，还老开心了。王红艳我一点不撒谎，真的像家小子似的。谁也整不了。谁不膈应他呀？说话嗓子能敢放炮了，那可说脾气的上。给你拌料，哎，下点丸子。这玩意儿，这丸子好吃吗？这丸子都肉做的，高肉做的都是。把这点羊肉下里，上回吃剩的。下点羊肉。卖完货了。那你姐呢？我姐一会儿就回来，往家走呢。那个又来回过气了，不舍得打车。不坐他，我这会回来不知道能不能消停啊？打电话了，改青菜吧，下点油麦菜。哎，白的干啥呀？直接大方的搁口里磕得了呗。嘿呦我的妈呀！拧个劲儿拧舌的呀。有个肉啥的，先别往里下，等你姐一会儿。哎呀，他一会儿他就回来，他给我打电话说他搁外面吃了，可能还生我气呢。你那玩意儿这个，人来一回不容易，人家好几年不来一回。是你别用过个180的，他现在就当耍价人拿2个钱。是，你说你给怼过去，是你再这样回我得削你了啊！那他打我的时候，你咋不管他呢？谁当他周天在这打啥样啊？你都不管他？他说大家伙，那也太不像话了，来呀！答应我几次了，你也不管。还得我妈跟我一会儿，真的，我没白给我妈做这些好吃的。羊肉太香了。你瞅那小薇，夸夸吃的，你姐到底回没回来呀？掌柜的，那个你手机呢？我给我老公打个电话呀。咋的这是？你别打了，他可能在外边吃完了。哎呦，打一个吧。他同学张，别打了，真的我真招了，你看我能骗你吗？我啥叫撒过谎啊？这真没拿我当这家人家呀！哎呀，大姑娘回来了，哎呀，那才回来呢。你老弟，不是你们吃饭也没招呼我呀？你老弟没给你打电话吗？来，我手机搁这呢。来，你们看谁给我打电话？来，你小薇，你给电话搁哪儿呢？小薇，我昨天。
昨天说没说再不不是你回这家了？们有钱吃饭啊，没钱给我拿钱是不是？干啥呀？给你拿啥钱？啊，你们有钱就吃这玩意儿给你呢？拿啥钱？那我这饭呢？你跟这俩关系，跑这我跟你讲，俩关系了？怕你说咋的啊？怕你说咋的？哎，你这样了你啊！在这里揍你！咋的？咋的？孩子，你们这都咋回事？这是干啥呀？你们这俩人，你说就你们这俩人，还这样事儿？这小魏，别撒手脚不！你干啥呀你？你瞅瞅把家造的，你瞅瞅！啥往我家造的？那你们吃饭不给我打电话呀？你帮我啥不了？没钱，你帮我啥不了？我不管。这样喝的，哎呀妈呀！我家喝我们自己花的钱，你拿一分了，跟你啥关系你啊？啥玩意跟我啥？你想干啥？跟我啥关系？你想干啥？啥？我想干啥呀？哎你们吃饭谁给我打电话了？那小魏，你这干啥呀？你这是我就问你啊。谁给我打电话了？这家有一个拿我当人的吗？来，你给我回来！快！我出来咋的？我出来咋的？你把我衣服拽坏了啊！我这衣服好100。我出来咋的？哎呀，老五，就这，孩子出来咋的？你这孩子挺好，你说啊？你打我干啥呀？你打我干啥呀？他天天欺负姐，你哎呀，谁欺负谁我跟呀你？说，这俩孩子都挺懂事，肯定有什么缘故呗。你说什么？你说什么？你瞅瞅。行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